大家好，今天文具电子和大家一起维修一下这个电源适配器，因为这个电源适配器是药店用的，他们刷卡那个出账的那个机子用的，所以说它比较急。现在这个是不通电，估计是他说发电的时候高电压搞烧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源适配器的是这里写有19伏2.1安，有点看不清楚啊。那这个适配器我已经拆开了，我们看一下，这里烧焦了啊，这个地方，这个是保险丝，220通过这2条线进来，看看这个压敏电阻吧。跨接在我们这个交流输入端的，就叫压敏电阻。这个有个热敏电阻，就是串联的。所以说我们去看这个2个角跨接在我们这个交流电的输入端，那就叫压敏电阻。压敏电阻呢，它就是超过那个电压，它就短路，短路了以后导致这个保险丝烧，它就是保护后面的电路。我们知道这个压敏电阻的这个功能是吧？由于有这个压敏电阻保护，我们可以测量一下，如果看看这个整流条有没有烧，我们这个电源管有没有烧。我们看到这个保险丝已经烧黑了，那肯定是烧掉了啊，是吧？这表是通的。那这个压敏电阻呢，已经有阻值了，就证明它就是烧焦了、短路了以后，就是保护后面的电路，是吧？如果我们再装上保险，这个保险丝还会烧的，所以说我们必须把这个压敏电阻拆掉，更换新的。如果没有的话，临时也可以拆掉使用，但是为了保护后面电路更好一点，我们还要是把这个配件安装上去。我们测一下整流条，中间2个角是输入端，因为这个压敏电阻短路了，所以说我们测整流条这2个角的这个阻值也是相当于等于这个压敏电阻的阻值。我们要判断好坏的话，还要把这个压敏电阻拆掉。那我们现在先拆掉它，看看还有没有阻值。拆装的时候一般要加点锡才好拆装这个，包括我们这个保险丝。我们拆掉了以后再测量一下，我们看看是不是这个短路了，是吧？看看这个是短路了，我们再测一下这个输入端，是吧？现在已经没有阻值了啊。我们测这2个角也是一样的，那我们测输出这2个角，它也是没有短路。那我们测一下这个电源管，看看这个电源管有没有明显的短路，是吧？那我们装上保险试一下。我从旧的板拆了一个保险丝过来，先装上保险试一下。装上保险丝，串联灯泡试一下。我们串上这个灯泡。现在我们再通电试一下，是吧？这个灯泡闪一下，看看我们这个指示灯已经亮了，看到了吧？这个
绿色直灯已经亮了，对吧？其实我们这个适配器就是坏的东西，就是一个保险丝跟我们这个压敏电阻。由于有这个压敏电阻，这个后面的这个电路保护得很好。等下我们还要把这个压敏电阻装回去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压敏电阻的这个参数。这个是471，看看吧。这个是 TVR 10，它是大小，471是470伏。那我们找一个相同的，可以装上去试一下。现在已经有电压输出了，如果不装也可以用，但是就是以后烧就没有保护了。那我们为了安全，为了用户用的放心，我们还是要把它装回去。我找到了一个同样内压的，但是它体积小一点，471。那我们现在装上去就把这个电源修好了。好了，我们这个已经换上去了。我们这个压敏电阻已经换上去了。现在我们测一下输出电压。这个应该是完美修复的，是吧？19伏，空载的时候稍微高一点点的。好了，那这个显示器的这个电源维修到此结束。这个呢，主要涉及到我们这个220伏输入的电路，就是我们这个压敏电阻起到了一个保护作用，保护了我们后面的这个芯片，还有这个电源管，还有整流桥。所以说这个就是牺牲了这个压敏电阻，保护后面的一大堆配件。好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喜欢文瑞电子的视频，请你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见。